片子里面有一些有情感的东西。你比方说，企鹅妈妈抓了鱼回来要找她的小企鹅，成千上万只企鹅，她怎么知道哪一个是她的小孩？那个小企鹅怎么知道是她妈妈在叫她？他们之间有一个特殊的声音跟沟通的方式的。我们要让观众感受到，那个是母子母女在呼唤的。这些东西，你如果能够用声音把它表现出来，观众很能够感受到，哇，他们互相的在辨识他们的声音这样。这些都是我感觉这个片子很有趣的地方，这样，然后他们也实际上也拍到了，剪接也剪出一个组合，就是这只企鹅一直在找宝宝，宝宝有看到，后来他们见面了，哇，那整个过程是很迷人的。我记得那个小的那个叫做什么企鹅，反正它就跳跳跳跳远企鹅。跳远企鹅，对，它很好玩，就是它跳到一个石头上，那石头一个石板，所以它跳下去以后呢，它跳起来那个石板会歪一下。那个有趣的就是那些细节，因为他们很近的去拍摄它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些东西。那虽然这些声音是后来我们帮他做上去，但你要让人家相信，就是那个石板的那个轻重啊，那些重量都要很像。那观众可以感受到说他那个时候跳上去，这个是这样子或者是他在走路，他其实没有那么像我们人一样那么灵活的。那你可以把这些他的那些障碍这些东西传递给人家，让人家知道这样。It's part of the robot